我今天奉派组团前往伯琉共和国进行国事访问。副总统赖清德带队启程前往我国南太平洋友邦伯琉进行3天的访问，要带着台湾的旅游业者到伯琉拼观光。那这个也是台湾在10月13号国境解封之后，我国第一次正式的外交访问。我们的目标非常明确，就是完成蔡英文总统所交付的3项任务。受到总统蔡英文的指派，这回的伯琉专案赖清德肩负重任，3大任务包含连结、观光与合作，除了要深化与伯琉的连结，还要共同行销海洋国家的美好魅力，另外也要透过公司协力持续深化合作。而这趟出访，我方还特别邀请了2位神秘嘉宾同行，包括中华职棒的统一狮队球星胡金龙以及陈庸基，也将参加台湾国际棒球推广协会对伯琉棒球大联盟所捐赠的棒球物资。我们非常期待经由这一次的访问，能够增进两国之间的合作，不管是在外交或者是观光、医疗、教育、文化跟其他的面向，都能够有更进一步的进展。胡金龙、陈庸基的金庸连线将与赖清德在伯琉行程中捐赠球具给当地的棒球联盟，希望全方面加温两国情谊。预计台北时间1号下午12点，赖清德抵达伯琉后，将会先拜会总统会数人，并且出席国会致辞以及多项的参访活动。3天2夜行程满满，不仅要巩固邦谊，也要向外界宣示开放国门，台湾准备好了。华人新闻陈明彦、吴明烨、邱子玲桃园采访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